你人到你要停的格子下台车的中间了。好，接下来往对面，左前刹车放一下，左转，转到底回一点，再转多一点，一直转啊，再转多一点。好，停一下，看看右镜，右镜有没有看到你要停的格子？有。跟白色车子。有。再往前走多一点。好，停一下，我们车身跟白色车的车头保留1公尺间隔。好，接下来后退倒档。好，问你尾巴向右后还左后才会进格子？右后。好，脚放一下，右转到底，不管几圈，一直转，转到最底。好，继续转到最底，再回一点点。好，握着哈，看右边镜子，看会不会撞到白色车哈。好，不要回太多，不会对不对？对。好，继续推，好，改看左镜，再多推一点，再推一点，好，停住。有没有发现左边已经踩线了？对。左边超出侧边线了哈。好，太左要往哪边？我们是不是太左了？对。太左要往哪边？把右，把脚放一下，右。哎，你会发现右不了对？对。右不了怎么办？往前。很好，低档，低档，打错了，低档。车头向左前还右前？左前。把脚放下，左转，转多一点，不管几圈，让车头一直转，让车头向左前，看左镜。车身在侧边线之内了吧？对。好，后退。好，回答我，屁股向右后还左后？再来平行。左后。再说一次，屁股向右后还左后？右后。把脚放在右后，把脚放一下。好，右转到底，不管几圈，再转多一点。好，看左边镜子，推到车身跟线要平行。好，平行了。把刹车放一下，左转2次朝上回正哈，不要动这个。把刹车放一下，刹车放。左2次回正，回正，1次、2次，2次缺口朝上哈。推到后轮，轻轻的顶到挡轮板，再多推一点，挡轮板，再多推一点。好，P档，拿好手刹车。好，回想一下刚刚动作哈，刚推进来的时候太偏左吧？对。太偏左就要往右。我们发觉右不了怎么办？就是往前。好，前进要左前，后退要右后才会平行哈。OK。好，我们再多做几次。方向盘好像留1公尺，然后对到中间。OK。好，好，下一步车头往对面是哪边呢？车头往对面。对面是左前嘛？对，左前。把脚放一下，左转，转到底。好，握一下哈，回一点点。好，看哪个镜子？看到格子。右镜。右镜。好，再往前多走一点，跟小黑保留1公尺。好，1公尺，你认为是1公尺就后退了。打档。尾巴向右后左后。右后。脚放下，不管几圈，转到最底，赶快转，一直转，转到最底啊，一直转，转到最底。再回一点点，好，握着，不要回太多。看右边镜子，右边没事。对。但是太宽，那左边就一定有事哈。对，太。好，刹住，左边有事对？对。好，太左要往哪边？往右。好，那你右转看看，脚放一下，右转。哎，右不了怎么办？对，往前。好，低档，车头向左前，左转，转多一点，让车头往左前。看左镜，车边在线内。好，后退。尾巴向右后左后。右后。脚放一下，转到底，不管几圈。好，握一下，就这样推进去。推到车身跟线要干嘛？平行。好，脚放一下，回冲，左2次朝上，放一下，好，过头，过头，对，是退哈。所以那个回冲要仔细的看这个缺口。第2次朝上哈，好，再推一点。好，P档，然后手刹车。好，刚进来推进来还不错，观念有建立。
最大缺点就是回中没回好哈，哦，回中要认这个大缺口，好，第二次朝上，手就要停，就不要转了哈。好，你刚转过头了哈。嗯，好，停了哈。好，车头往对面，对面是哪边呢？右边，把脚放下，右前。好，看看左近，跟小黄留多少间隔啊？好，1公尺。好，嗯，好，下步。尾巴向左后右后啊，左后，脚放下，转到底，不管几圈，一直转，转到最底哈。好，回一点点。好，看左近，会不会撞到小黄啊？不会，继续观察左近，看车身跟线的宽度。也宽了一点，对。对，左边宽一点，右边就会有事。好，看右近，再多推一点，再多推一点，再多推一点。好，停一下，哪边离线太近了？右边，好，太右要往哪边闪呢？左，把脚放下，左转。哎，左不了怎么办？往前，哎，低档，车头向右前，左前，右前哈，转多一点，看右近，侧边在线内的吧？对，往后推，尾巴向左后右后，稍微平行，好，脚放左转，好，一直转，好，握一下，看右边镜子，车身跟线要干嘛？平行，好，平行回中，好，握着，动一下，看车有没有走直，有吧？有，那就是回中了哈。再推一点，后轮轻轻的顶到挡轮板，提档，拉手刹车。OK， 好，观念有建立啊，好，回中了回的比较好，好，跟头。好，再出去哈。